你有没有曾经被自己或家人的打呼声吵醒，或者睡了一整晚，醒来还是觉得好累？打呼不是只是吵一点哦，其实是身体在求救。大家好，我是晨星耳鼻喉科的陈姿颖医师，今天要来跟大家聊聊造成打呼的5种常见原因，还有我们可以从哪些生活习惯来开始改善。打呼的原因其实很多，有一些是暂时性的鼻塞，有一些则是结构性的问题。不过最常见的大概有5种。第一个是鼻塞，像是鼻中隔弯曲、下鼻甲肥厚，或者是小朋友腺样体太大，都有可能会让鼻子不通，气流过不去。那这个时候睡觉可能就要嘴巴张开呼吸，打呼声自然就变大了。第二个是软腭和悬雍垂太长太软，很像吊着一个风铃一样，一吸气，整片软组织就会跟着抖动，啪啪啪啪的声音就会造成打呼的来源。第三呢，舌根太大或是下巴比较短，这样的情况在睡着之后，舌根很容易往后倒，直接压住呼吸道，空气通过之后呢，就会变得更困难。第4个是肥胖，脖子或是喉咙周围的脂肪太多，也会让呼吸道变得更狭窄，自然而然就会容易打呼。第5是肌肉松弛，在年纪渐长、睡前喝酒或是吃安眠药的情况，都会让咽喉的肌肉变得比较松垮，睡觉的时候就会容易塌陷、打呼。根据台湾睡眠医学会的统计，大概有2成的成年人都有中度以上的打鼾问题，甚至还有5到10%的人可能已经有睡眠呼吸中止症了，但是真的有去检查治疗的却很少。而且不止大人会哦，小朋友也会打呼，只是会被当成没有睡好，就这样被忽略了。很多人以为打呼只是声音大，可是其实它背后有可能是睡眠呼吸中止症哦。也就是说，在你睡觉的时候，有可能会短暂的停止呼吸，这种时候可能会让你整个晚上都睡不好，白天精神不好，注意力也很难集中。像小朋友在教室里面坐不住，写功课写到一半人就飘走，被老师记在联络簿上说上课不专心，还会干扰同学。如果是上班族的话呢，开会的时候点头如捣蒜，讲简报讲到一半眼神就迷茫，一天到晚被老板骂，可是你明明就有睡啊，只是没睡好。更严重的是，反复的这个缺氧，有可能会让身体的压力变大，增加高血压、心律不整、中风，甚至心肌梗塞的风险哦。所以打呼其实不是只是吵，你和你身边的人如果有这些状况，真的要小心。打呼不是小事，是身体在跟你偷偷求救了。如果你已经发现自己有打呼的问题，除了就医检查，生活上也有几个简单的小秘诀可以帮助你改善哦。第一个，如果有过重的问题，减重是最关键的。只要瘦几公斤，脖子和喉咙的压力就会减少，呼吸道也会比较畅通。第二个，调整睡姿，尽量朝侧睡，或者是把枕头垫高，这样可以减少舌头往后倾倒的机会。第3，少喝酒，少用安眠药，这些都会让喉咙的肌肉变松，打呼就会更严重哦。第4个很重要，有鼻塞的话要治疗，像鼻喷剂或者是控制鼻过敏，规律用药，鼻子只要畅通，呼吸就会变得更顺。如果症状还是没改善，就建议安排睡眠检查，找出根本的原因。这些看起来不难，可是只要开始做，真的可以改善很多人的睡眠品质哦。打呼不只是小事，真的有可能是身体在跟你求救咯。如果你或者是家人有打呼，白天常常没有精神的情况，欢迎来晨星耳鼻喉科，让我们为你做完整的评估。我们会根据每个人的状况来提供最适合的治疗建议。也欢迎订阅我们的频道，帮影片按个赞，分享给你关心的人，让更多人知道怎么守护自己的睡眠和健康。我的手可以动吗？大家好，我是晨星耳鼻喉科的我也好长，刚刚感觉有个音有鼻青。